聊国医经典，说养生之道，欢迎收看《健康第一线》千金妙方。南朝梁宣帝有一首诗说：“阶叶有多种，开花无异色。”这说的就是我们常见的植物百合。百合花呀，一直被人们喜爱，但是大家不知道，它的肉质鳞叶有着很好的药用价值。今天啊，咱们就说说如何巧用百合食疗调理咳嗽。百合原产在中国，后来传播到世界各地。从古至今，百合都是中国人婚礼上必不可少的一种吉祥花卉。以色列的所罗门王把百合装饰在自己神庙的屋顶，用来显示王室的无上权威。美国的印第安人曾经制定过一条法律，法律里边规定，凡是在百合花生长的地方，不允许有战争发生。百合古时候啊叫摩罗，强渠，味甘，性寒，归肺经、心经。药用的是百合的肉质鳞叶。隋唐名医甄权在《药性论》里边记载说，百合可以治热咳。金代名医张元素也在《解骨本草》里边记载说，百合润肺止嗽。感冒发烧之后遗留下来的咳嗽，咳嗽卡痰黄稠，咽痛咽干，或者干咳少痰，声音嘶哑，属于中医说的风热或者阴虚咳嗽，都可以吃一些百合食疗。我们来做一个蜜汁百合吧。准备新鲜百合50克，洗掉百合上面的泥土，掰成一半一半，放在炖盅里边，摆好了。根据自己的口味加上适量蜂蜜，然后盖上盖子，放上蒸锅，用大火烧开，小火呢再蒸上10分钟。蒸熟之后啊，就可以拿出来吃了。一般呢，一天服用1次到2次，每天坚持。蜜汁百合不仅是一道经典的药膳，也是一道美味佳肴，您可以试着做一下。或者呀，做一个百合杏仁粥调理咳嗽。准备新鲜百合30克，大米50克，甜杏仁10克，淘洗干净了，加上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，小火煮上20分钟，把大米煮熟，百合杏仁粥就可以吃了。吃的时候呢，根据自己的口味，在粥里边加上一些冰糖，会更加美味的。调理咳嗽，一般每天早上和晚上各吃1碗，坚持3到5天。也可以做一个百合雪梨糖水调理咳嗽。准备新鲜百合1个，雪梨1个，把百合掰开，洗去泥土，掰成一半一半。把雪梨洗干净了，切成小块，一起放进砂锅，加上适量清水，大火烧开了，撇去汤上的浮沫，再用小火煮上20分钟，晾到温热，再加进适量的蜂蜜，一天内啊分2次使用，对于痰黄粘稠的咳嗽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轻度的咳嗽啊，可以试试用百合食疗，尤其感冒发烧后的咳嗽效果更好。但是如果是咳嗽刚刚开始发作，或者咳嗽比较严重，有高烧、气喘、呼吸不畅这些症状，那就需要去医院了，请医生诊断病因后进行治疗。百合适用于热咳嗽，受凉引起的咳嗽，伴有鼻塞、流清鼻涕，用百合就没有多少效果，反而加重病情。另外，百合性凉，一吃凉东西就胃痛的朋友，最好不要经常吃百合。百合也不适合容易怕冷、手脚冰凉、属于虚寒体质的朋友服用。好了，今天就聊这么多了。会古今养生经典，取传统药理精髓，博览健康第一线，妙方汇集在其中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2维码，您就知道。